好写，写完啊，我带你们两个去集上买糖葫芦吃。好。哎，圆圆，怎么咳嗽起来了？小顾，我没事儿，应该是昨天晚上忘记盖被子，有点着凉了。着凉了，我得赶紧啊，给你买点药去。小顾，不用买药，我身体这么强壮，一会儿就好了。不行，你等着，我给你买药去啊。哦，嘿嘿，等着喝药吧。好了，圆圆，赶紧把这个药喝了。小顾，我不想喝。圆圆听话，就喝一口啊。那好吧。这也太苦了吧！苦啊！哎呀，药啊本来就是苦的啊。要不这样，我去屋里给你拿块糖。那行吧。等着啊。赶紧喝啊，姐。现在小顾去拿糖了，他也看不到我喝药，喝药了。没事啊，姐，我看着你。你不用看着我，写你的作业了，我一会儿就回来啊。哎，姐，你干啥去啊？莫名其妙，写我的作业。把药倒到这里就就不用喝药了。太聪明了。哎，姐，你药呢？我喝完了呀。你不是说这药苦吗？怎么那么快就喝完了？洋洋，良药苦口利于病，这个道理我懂的。姐，你可真厉害。那必须的呀。哎呀，圆圆，这么快就把药喝完啦？是啊，小顾啊。来，给你个橘子，洋洋一个。好，嘿嘿。好吃。好吃就行。你们呀，快点写作业，我先去收拾收拾。等一下，我们去买糖葫芦。好，嘿嘿，我这个橘子放着明天吃。哎，等我吧，我这儿。不行。好难受呀。哎，圆圆，这怎么咳嗽又厉害了？小顾，我从早上起来就一直咳嗽，一直咳嗽，好难受呀。不应该呀，这都喝了好几天药了，照理说应该好了呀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小顾，我姐是把药给倒掉了。前2天我看到了，所以啊，我姐的咳嗽才越来越严重的。圆圆，洋洋说的是真的吗？小顾，洋洋说的是真的，我嫌药苦就把药全部倒掉了，一口都没喝。圆圆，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你看你现在咳嗽的都说不成话了。